本视频教大家如何使用偏移指令。偏移指令适用于相同的焊接路径不同位置的焊道。在偏移过程中，只能偏移直线、圆弧等指令，不能偏移快速指令。接下来我们看程序如何设置。创建一个空白程序，点击录制，根据实际情况，我们编辑焊接路径。在这里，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偏移只能对直线进行操作，所以我们从安全点到起弧点位置为直线。此指令代表从安全点到起弧点的路径为直线。设置起弧。根据实际的焊接路径设置相应对应的焊接路径。焊接路径设置完成后，我们添加收弧指令，将机器移到安全点位置。设置完成后保存。接下来我们进行偏移指令操作，点击更多列，将光标移至第一列，点击起始，再将光标移至最后一列，点击结束。复制，粘贴。此时1到11行和12到22行是两个完全一样的焊接路径。我们这里要对复制的焊接路径进行偏移，将光标移到12行，点击起始，再将光标移到第22行，点击结束。点击这里偏移前面的 XYZ， 我们根据需要将焊道进行偏移。若焊道需要在 X 方向进行偏移，在这里输入对应的数值即可。例如，我们将这里向 X 的正方向偏移50毫米。再次点击偏移指令，点击确定。此时1到11行的焊接路径和12到22行的焊接指令位置不一样。12到22行的焊接路径相对于1到11行的焊接路径，向 X 的正方向偏移了5厘米。接下来我们看实际演示画面。这里我们将这一条直线看为第一道焊缝，这条直线视为需要进行偏移的焊缝。程序已经编辑完成，接下来我们看实际运行。机器走完第一道焊缝后，会偏移到第二道焊缝。在这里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在进行偏移指令距离设置时，我们需要提前测量好需要偏移的距离。这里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
以面对机器为第一视角，原点此方向为 x 的正方向，此方向为 y 轴的正方向，向上为 z 轴的正方向。在这里，我们如果向 x 的负方向进行偏移，在偏移设置时 x 的输入数值为-50，同理，往 y 轴负方向这里的数值设为负数即可。偏移指令完成。